早咳晚咳，连睡觉都在咳，慢性咳嗽找中医。我是小块西丰泽中医诊所张云曼医师。在夏秋转换之际，不少人开始有咳嗽的情况。虽然咳嗽不足以致命，但是长期的咳嗽却会对生活造成很大的影响哦。当咳嗽超过3周的时候，小心慢性咳嗽已经缠上你咯。那造成慢性的咳嗽原因有很多种，最常见的包含气喘、过敏性鼻炎、鼻涕倒流、胃食道逆流，或是小朋友比较常见的异物梗塞哦。那另外在中医也可以分成2种，一个是外感咳嗽，另外一个是内伤咳嗽。我们中医治疗咳嗽会从个人病史询问，然后去搭配咳嗽的痰声性质，还有脉象的变化，去给予最适当的辨证治疗。那平常我们也可以透过穴位保健，平常可以按压我们的尺泽、列缺，还有脖子后面的定喘穴，有利止咳。第二个呢，就是透过茶饮食补。鱼腥草可以抑制病毒、消炎，那黄芪可以补气，金银花呢可以抑菌，然后通经络。那第3个就是透过我们的作息调整，保持运动强身，少吃寒凉食物还有甜食。早咳晚咳，连睡觉都在咳，慢性咳嗽找中医。我是张云曼医师，欢迎在影片下方留言，你是否也有慢性咳嗽的困扰呢？那也别忘了关注我们小块西丰泽的 FB， 还有 LINE 的官方账号哦。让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